人生若只如初见。早。早。难道是客户？好像在哪见过。你也是去八楼爱喜公司的吗？是啊，你要去那边吗？对啊，我要找蔡总。哦，我是那家公司的员工，我带你去啊。好，刚好电梯到。好的，谢谢谢谢。上面就是了。Morning， 小玉。这位是客户，他要找蔡总的，你帮我带他去蔡总办公室的，我先溜啦。哎，不用了，请你直接带我去见蔡总吧。直接？蔡总？那这边。好，谢谢。珊珊，早啊。哎呦，静静见到了就好了。哎，你帮我带一下客户去找蔡总，我要打卡，快迟到了，谢谢。好，你请跟我来吧。好，谢谢。果真在这里啊！快点，蔡总有事宣布啊！快走了，有大事。哎，听说蔡总升职了啊？那岂不是要换上司了？哎，蔡总这么好。哎，青青，新经理的人选会在我们当中提拔吗？那我们的项目这个月被谁带呀？啊，突然换领导。这样搞挺麻烦的哦，看样子肯定不会带我走了。机会来了。这是总公司派过来的新经理，大家欢迎。那我先走了，谢谢蔡总，谢谢大家。我是赵叔，那我想我们已经就在会议上了，就不和大家闲聊了。时间还很长，我们可以慢慢认识。我对我以后的会议呢有两点要求。第一呢，要安静，不要插话。那第二点呢，就是不要迟到，因为大家的时间都很宝贵。那今天大家的工作还很多，我们今天就先到这儿，散会吧。跟上啊，嘉伟，还不都是因为你们懒，平时。我看现在怎么办，刚来就装屁，不要迟到。刚才开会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我们被判迟到罪。那他有跟你说是来任职的吗？就是没有啊，我一直以为他是客户。我就喜欢这样的，我们说话插什么嘴啊，臭男人。这是第一条。哎，玫瑰都是带刺的，不过绝对够漂亮的。哎，换了上司我觉得还好。有什么好事啊？苏梦，你想再熬多少年才变成苏总啊？苏总刚开始进公司还以为老苏是老板呢，太像了。他进公司的确有点年头了，不过就是上不去而已啊。美女啊，不是最突突的就是最强的。哎，走。真没想到你就这么调走了，还把我留在这里。我原来也想把你带走的。那怎么？我把你托付给赵叔了。啊？为什么？因为你是最称职的秘书。我走了。走了，拜拜。干嘛？请进。赵总，您找我啊？珊珊，这份报告你完成得很快。哦，谢谢。可是里面有好几处数据错误，你知道吗？没可能啊，我检查过很多遍了。现在开会，马上通知大家。哦。先说说这份报告吧，我看了，有严重的数据错误。这份报告在最开始的时候就已经有三处的错误了，
那么这就意味着这些工作直接导致了我们同事的努力白费。原始数据是谁做的？站出来。去啊，叫你了。是我。这个报告全部重做，还有这些关于数据的内容全部重做，今天必须在下班之前全部做完。什么？这起码是一周半的工作日。赵总，现在距离下班还不剩3个小时，肯定做不完。那大家就一起加班，我陪着你们一起加班。身为企业的员工，如果你们没有全部的精力投入到我的工作当中，要么回家养老，要么另谋高就。在我的手下干活，没有怕苦怕难的。今天就这样，散会。有没有告诉我现在几点啦？11:30了。都怪我疏忽，想不明白你们工作失误，干嘛把我留下来呀？赵总说了要同甘共苦。我靠，他太绝了，我真怕他一巴掌能把我拍死。灭绝师太。师父，我不爱魔教中人，我是无辜的呀。我们帮不了你，你还是上去求一下这位灭绝师太吧。哎，继续干活啦。哎，喂，还在加班呢？好吧，那明天中午再吃了。爱你哦，么么哒。哇，好甜啊。你可多谢我啊，这次数据是没错了。你还好意思说，我还没跟你算账呢，我已经做了2个了，还有3个我不管了，你帮我搞定它。珊珊，帮我一起送进去吧，我也不想再面对他了。我去送。哎，赵总。珊珊，你和青青留下，其他人下班吧。赵总，文件在这。啊，不用了，你待会儿放在桌上，我待会儿看。赵总，我留下来帮您处理剩下的事吧。不用了，老苏，你赶紧回去休息吧，这里有珊珊他们就够了。可算是下班了。那我怎么样？人家明明是夜了刘伟吃午饭，现在便来吃晚饭了。幸亏啊，不是连着加夜班，有晚饭吃就不错了。那也是。快7点了，不行，我约了他，明天见，拜拜。拜拜。你们怎么说换经理就换啊？我总觉得是见过他，我觉得他应该是潜伏好几天，把我们了解透了才正式上任。今晚不是蔡总请你们喝告别酒吗？哼，黄了，一大半人都在加班，怎么吃啊？取消嘞。新官上任3把火，嘿，是我们公司的人都给他取了一个外号，灭绝师太。你们呀，对了，这可是咱们这个月第一顿吃大餐哦，也可能是最后一顿喽。我知道。不过话说回来，如果我们不吃这一顿的话，还能省几百块钱哦。我以后努力赚钱，咱每个月吃个2-3顿还是吃得起的嘛。嗯，算你有这个小心思。哎，也对，买房的事情也急不来的，反正我妈都已经回家了，现在放纵一下，放松一下也是应该的。那我要吃这个都要。这不行，这太贵了。这个咱们吃个小皮皮虾不就行了吗？大龙虾几百块一只，咱们每个月还要攒钱嘛。皮虾我看中你才下啊。你看你啊，刘伟一会儿说一套，又说请我吃饭，现在那个嫌贵，哎，不点了。哎呀，我错了，宝贝，随便点，想吃什么点什么。这个，这不行，这太贵了。这个，哎，刘伟又说什么都不行，不吃了。珊珊，
你去哪儿呀？好不容易能挤出个时间能跟你一起吃个饭。那你嫌贵吗？就别吃了，我改吃茶点了。我不是那个意思。算了，我现在没心情吃了。咱俩不想分手的话，攒钱买房哦。我知道了。好吧，那走吧。哎呦，吃上瘾了，昨天晚上才刚吃完。好吃的这么多，哪能吃得够啊？但是我觉得这里离我们公司太远了，不如去初初姐的咖啡厅随便吃可能更好哦。哎，这边，怎么这么早？坐。明目怎么来了？那两个人是谁？是谁？你好，没猜错的话，您就是白总。不客气了，叫我天明吧。叫天明哥。好，天明哥，请坐。好。这位是邓源，房地产有名的经纪人，这下就拜托您了。你们两个干什么？帮你们选房子呀。你们有目标才能攒到钱呀，这可是我花了九牛二虎之力才请过来的人。别这么说，邓源是我兄弟，我招呼一声谅他不敢不来。放心吧，天明叫我帮的事一定帮你们搞定。有资料，谢谢。你问有没有搞错，这些全都是郊外地区，这个更离谱，离这里50公里啊，我亲眼从花都能够买到了。那个邓远都跟我说了，这个房子呢确实不错，证件齐全，而且房产证很快就能下来，就是距离稍微远了一点点。哎，反正都是市里的房子嘛，能住就行了。阿伟，我帮你算过了，这个房子大概半年左右你们就能把首付都交上。那要是你跟他们都商量好了？你每天都在加班，我根本没时间跟你商量啊。那你见到我的时候不可以商量啊。你这不是无理取闹吗？不好意思，你们慢慢聊。我是不是帮倒忙了？那个剩下的事情我也管不了了。李牧，如果房子确定要买的话找邓远。那个我公司的事情我先回去了啊。天明哥，珊珊她针对我自己跟您没半点关系。没事兄弟，最主要是你们俩确定好了我没放心上，那我先回去了。天明哥。刘牧。哎呀，那房子你还买不买？算了，干脆不买了。哎呀，你别说气话嘛，你跟珊珊商量好然后再找我。那我先走了。大家都在的这么齐。俺不在吗？午休都说等半个小时了。是啊，你再晚来5分钟就迟到了。那电梯还没下来的。哎，小玉，你怎么不出去吃饭呢？我走了，前台不是没人的吗？休息时间呢就应该好好吃饭，别在前台吃些零食。你看这马上到点了，那别影响公司形象，赶紧补好口红哦。好，拿着吧。姐。等你很久了。谢谢姐。哎，喝点什么？不用了姐。有什么事快说，我还要加班。房子你到底还想不想买啊？这句话应该是我问你吧，买房子的话有一半是我的事吧，你从来不跟我商量的。换房源换地段你从来不跟我说，你去跟别人去商量，你有没有尊重过我？我这不是为咱俩考虑吗？就咱俩这点钱能在市区买个房子就不错了，再说了半年后这房价还得涨，你妈又让我们买90平以上的，那你给我们选择的余地了没有啊？那就买回我们原来看中的地段哦。那半年后买不到，那重新再攒钱喽，总有一天买得到的。行，各自努力吧。我上班。我也要加班。出去吃饭了。我没迟到的。珊珊，亲亲，我先走了。
路上小心哦。你去跟赵总说一声吧。哦。不是吧？其实是给你的，赵总说你明天可以接着做。凭什么呀？谁知道你怎么得罪他了？不至于吧？拜拜。大家下班吧。明天见。女人，到点回家了。好你个刘伟啊！迟到了，迟到了吗？都怪阿伟了，里面那位发火啦！不会又是我吧？你昨晚做的报告啊，真不知道你怎么看的，出那么大的错。刚开会骂半天呢。啊，完了！四，你自己看看吧。我真的没有想到啊，你这次这份报告做的还不如人家老苏。你最近到底是怎么了？我最近就……我不管你最近怎么了，只要你还在这家公司，你就必须把自己的私事暂时放一放。但是我最近我……没有但是，我只想看到最终结果，把报告重新做一份。是。让青青进来吧。珊珊呐，我还以为是赵总呢。的确是赵总找你啊，快点进去。你没事了吧？还没说怎么处理。几点了？十点了，赵总。好，谢谢。刘伟，你干嘛喝那么醉哟？啊！我是为你喝的。什么为我喝啊？你干嘛呢？哎呀，你是不是喝多了？你站不站得住？我没喝多。你还是没喝多？哎呀，回家吧，先回家再说吧。就在这儿歇会儿。丢人呐，回家再歇啦。嗯，家里有什么好待着呀？这儿多安静啊！那要说你不想见到我，不想跟我回家喽？好，自己坐。珊珊，带我回家。很久了吧？很干嘛？气死我了，肥死了。我知道。小玉，你快告诉我，我迟到多少分钟？五分钟，快点吧，不然赵总又要生气了。谢谢谢谢谢谢。诸位，大家把手头的工作先停一下。蔡总走之前呢，留下了一个重要的项目没处理完，咱们大家抓紧把这个项目完成呢，说不定会有奖金哦。真的假的？是的，所以大家今晚得继续加班了。加加加，没完没了了。你小点声，不然里面那位听到。是啊，我们早点干完，早点回家吧。哎，干巴爹了。喂，你没事吧？没事没事，你们走吧。走了走了。真的没事啊？喂，那
真的。明天见了。明天见。又明天见。醒醒！刚才那个女人干是谁？别闹，别闹，让我睡会儿。睡吧。那你自己在这里睡。嗯。回家。啊！让我。不好意思，太赶了，先上去吧，都等着你开会呢。你最近怎么老是迟到啊？有什么事吗？没什么。是不是你们买房子的事啊？攒钱啊，也不是一天两天的事，实在不行就让父母帮衬一下吧。也没有可能什么都是父母帮的了，我们这么大个人了，女孩子也到独立的时候，我相信没有刘伟，我自己也能够买得到房。是不是你和刘伟？不知道，先工作吧。嗯，工作挣钱最重要。终于来了。不好意思，没有下次。你说的就得做到哦。是的。刚刚我说的那几个问题呢，大家抓紧解决。现在我们来重点说说吴珊珊的问题，也就是你那天差点捅出的大娄子。你交来的报告我看了，错误点是改了，但是这种东拼西凑的东西怎么可以拿来糊弄我呢？珊珊，你是新人吗？用得着我从头教吗？不好意思大家，我会改的，这次是我失误，我最近状态不太好。赵总，既然吴珊珊不能胜任，就交给我处理吧，我经验丰富。你做好你自己的事情就可以了。珊珊，我希望呢，你像我刚来公司时那样，效率和质量都在线。你到底最近是状态不行，还是我看错你了？赵总，我可以的，给多次机会我。好吧。他怎么没骂你啊？当着面不好骂呗。算可以了，都给你留面子了。其实我觉得他不是坏人。我也觉得他好像在帮我的感觉哦。怎么可能，他心机可重了。不是，你看一下，我做错了那么多，他没有骂我，还愿意给机会我更改。好，我就好好的证明告诉他，他没有看错人。这充分说明老叔太差劲了，主动请缨还被怼回去了。刘伟，你到底在哪里？在哪里喝酒啊？林木，你们到底在哪里？赵总啊，那份文件我明天一定给你，今天晚上我能不能够先走啊？好吧，可以。谢谢赵总了。哎，珊珊，听说你想在广州买房，如果你有任何困难，记得告诉我。小事来的，家里的事。谢谢啊。行，那你先去忙吧。拜拜。林木，你搞什么了？为什么要醉成这样子啊？不是我搞的。那这几天你们两个干嘛？为什么上一次有一个女送他回家的？搞什么了？那个是商总的助理。哎呀，阿伟最近谈了个外包项目，想着自己出来单干。那为什么他不跟我商量啊？还不是因为买房的事，他也是想多赚点钱给你买房呀。那全程你都跟他在一起？
是啊。你们两个真的要辞职啊？刚刚把项目谈下来了，下个月开始干。傻瓜，你们回家吧。他就你跟他回家，你叫霍拉拉行不行？哎，快！喂。那就。不错不错，这次做的不错。怎么样，家里的事解决好了吗？没事了，谢谢赵总关心。这个世界啊，每天都在变，只有你不断努力才能跟得上，加油吧。嗯，谢谢。那我先出去了。好。大家今天去哪吃啊？哎，我就不去了，你们去吧。有约会。肯定啦，要你管。是啊，我真需要人管。谁放屁啦？我不知道怎么说你好，真是的。谢谢。咖啡，欢迎。谢谢。怎么样啊？什么都办好了。那我就可以支持你喽！我保证，这次项目完成了，咱们就可以买房了。怎么样？无论如何，我都跟你一起承担。女人也像生气片贴呀！又是你最后一个。好，我迟到了吗？没有，快走吧。哇哇哇！在干嘛？在干嘛？这里，来，谢谢。哇，谢谢。来来来，这个项目已经完成了，大家辛苦了。这次项目的顺利完成啊，多亏了大家日以继夜的努力。那上面呢，奖金已经批下来了，这次珊珊的最多，我们敬他，让他请我们吃饭吧啊！哎，你把这顿饭先请了吧。好啊，没问题啊。哎，要不赵总先请，再到珊珊请。哎，对 ，OK。大吃一顿，吃两顿。我可得多吃点。好了好了，我希望我们的项目呢，大家都能够同心协力。那么以后呢，在我的手下不怕苦不怕难的，我敬大家。来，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来来来，再倒一点。谢谢。